你好，你知道在中国有很多很多购物的 APP，对，在中文我们说 APP 就是 app。好，在中国有很多很多购物的 APP，我们当然有亚马逊，可是我们也有很多很多别的 APP。你可能知道淘宝。淘宝是最大最大的，然后我们有天猫，我们有京东。那每个 APP 可能会有一点点不一样，比如说淘宝，淘宝是卖所有的东西。好，那比如说京东，京东他们一开始是要卖电子产品，对，比如说手机、电脑，然后他们说他们的东西是真的，不是假的。好，所以他们要卖真的电子产品。我们也有 APP，他们专门卖很便宜的东西，有 APP 专门卖很贵的东西，比如说 LV、Gucci。对，我们有各种各样的 APP。好，那有一个 APP，它的名字叫拼多多。这个 APP 他们一开始的时候卖非常非常便宜的东西，好，所以我听说一开始的时候他们的目标客户是农村人、小县城的人，对。其实我用过这个 APP，然后这个 APP 我用它买了两个东西，一个是我的苹果手机，苹果手机。还有一个是，音响，对，我用这个 APP 买了非常贵的东西，但是我买的这个东西是真的。好，可是最近我看到了一些，这个 APP 的广告，我是一个中国人，可是我看到了，我还是觉得非常的震惊，我无法相信这种广告是被允许的。我觉得非常的奇怪，因为这些广告非常非常假，也非常的夸张，我不知道为什么没有人去管管。对，所以呢，我们今天一起来看几个非常非常假、非常夸张的广告。好，那第一个广告是，你们可以先猜一猜这个广告是卖什么的。好，我们可以看到图上有一个人的睫毛，睫毛，我没有睫毛，睫毛非常非常长，对，太长了。你们可以看到它写着"睫毛太长了"。这个广告应该是卖让你的睫毛变长的东西。好，所以你可以看到。这个广告非常明显的是一个假广告，是不可能的。但是什么样的人会去相信这样的广告，然后去买他们的东西呢？我不知道，我真的不知道。好，然后我们看看第二个，第二个是眉毛的广告。这个男人他的。眉毛非常非常长。好，我们看一下红字写着“眉毛，眉毛7天变浓密”。那它的意思就是，你用他们这个东西，那你的眉毛在7天以后会变得很浓，很浓就是很多，像这个图片一样。这个广告也是假的，不可能是真的，所以谁会相信这样的广告？好，现在我们看第三个广告。第三个广告也是和你的毛有关系的。这个广告我觉得可能是头发的广告，因为可能有的人没有很多头发，可能有的人秃了，所以呢，他想要让他的头发再长出来。好，那我们看一下这个广告，它写着“喷哪长哪”，意思就是说你去喷，对，喷，
喷什么地方，不管你喷什么地方，什么地方就会长毛。对，然后他还给你一张图，就是他的脸上都是 毛，他的意思是说这个产品非常好，如果你喷在脸上，你的脸上也会长毛。可是长脸上不负责，就是说如果这个东西长在了你的脸上，他们不会负责，他们不管你。好，所以最后他说别乱喷，对，就是不要喷在你不想要长毛的地方。 OK， 好，这个广告也非常明显是虚假的广告。那可能没有头发的人会觉得，可能没有头发又非常想要头发的人会买这样的产品。 OK， 好，看了这三个广告，那我觉得可能我需要第一个产品，就是睫毛的广告，因为我真的没有睫毛。好，那我们现在来看看第四个广告。第四个广告是和牙齿有关的。好，我们可以看到一个老人，他之前没有牙齿，但是他用了这个产品之后，他的牙齿很多很多。很明显这个牙齿是 PS 过的， PS 就是中文的 Photoshop， 在中国我们说 PS。 好，他这个牙齿是 PS 过的，我觉得很多人看得出来。然后呢，我们看一下他的广告，写着神方再生牙，意思就是说他的这个方子，他的这个药是非常神奇的，非常好的，然后呢它会让你的牙齿再生出来，再长出来。然后你们还可以看到最下面是不长牙不收钱，意思就是如果你买了这个产品，然后你的牙齿没有生长出来，那他们不会收你的钱。好的，这个产品多少钱？这个才21.2元，非常非常便宜的产品，而且我觉得这个是真的有人买啊。看这个广告又觉得很好笑很荒诞，但是又觉得很难过，因为会有很多人被骗。好，那我们现在看看第五个广告。第五个广告，哇哦，多少钱？1.16元，非常便宜。这个广告是减肥用的，对。然后它的意思就是说，你用他们的产品去洗你的身体，然后你的身体就会变瘦。好，然后它广告写着建议先洗一瓶，他想要告诉你就是不要一次洗太多，因为你会变得非常非常瘦，所以呢就是慢慢来，先洗一瓶。然后这个图片告诉你，如果你用了这个产品，你会变成他这个样子。对，哎，我看到了，他已经卖了10万多瓶，所以是真的有人相信这样的东西存在，然后真的有人会去买的。因为看起来好像真的有用，然后另外一个就是非常的便宜啊。所以我们可以看到这样的产品有两个共同特点。第一个就是他们非常的夸张，那很多人应该不会相信，但是还是会有人相信。好，第二个就是非常的便宜，那可能很多人觉得，哦，如果没有用的话很便宜，也不是很浪费钱，所以可以试一试。 OK， 所以今天看了几个非常非常虚假夸张的广告，但是你可以看到很多很多人买。所以我想再说一下，我觉得可能会有很多的人看到这样的广告会觉得难以置信。我觉得这样的产品可能是想要卖给
没有受过太多教育，没有太多判断能力的人。对，所以我只有一个词可以形容这样的事情，就是荒诞。啊，太荒诞了，太荒诞了，真的。我希望这些产品至少是没有毒的，但是我真的觉得很难说，我觉得这些产品可能是很危险的。我希望买了这些产品的人还是好好的，没有什么太大的问题。好，我们下次见，拜拜。